生委员是用哪只眼睛看到？我们要买大陆的疫苗，地图转移，让陈柏惟委员说他投反对票的合理性。身为立法院的副院长，可以讲话不公，讲话欺骗，可以讲话来污蔑中国国民党，我们无法容忍。本党团也在他针对不当的发言，我们立刻写了一篇新闻稿，我相信他们也应该都会看到，迟迟不道歉。所以我们今天不是好受，而是我们必须来点出他的不道德的地方，点出他说谎的地方，点出他为了叫救陈柏惟在转移方向，在污蔑我们的地方。所以在这里，我们本党团要来按时申告。